我愿意。我当然愿意。真是太般配了。是。我很讨厌不是在诚心祝福他们的我自己，两个对自己非常重要的同伴在一起那么幸福。我认为喜欢一个人的心是没办法轻易收回的，不过你没有做出自私自利的行为，说明你人还不坏。这样的我难道不可耻吗？你能这么想就说明你不可耻。如果你觉得累，可以和我倾诉。谢谢你，卢比纳特。